这绝对是河间10几年来最大的一次雨，一天下完了1年的量。很多人说河间一到了雨季，昆仑山上的河间玉就顺着洪流滚进了河道。但是我想说，真正捡到的有几个？机遇从来不会落到每个人头上，眼力、经验、时机缺一不可。而且河道有淤泥，岸上危险，千万别抱着侥幸心理下水，安全永远排在第一位。一个朋友刚发来消息说有老料子，非要让我过去看看，那我们就走一趟，看看他到底有什么好东西。把这个大门换了，赚钱了。得打气了。Abdurshad. Kanda, var selamet. Yaxşımı diyeceğim antolama. Son telefon koran şiyor gerçekten. Cemila. 你把小麦晒在这了吗？Kuruttu mu yakma? Malumda yağmurda fazladan çıkıyor devam et. Teşekkürler. Ver bazım. Sen bu soğuda. Cebyan şey orada. Gece东西orada. 全部是上百万的东西，上百万的卡瓦石都在这了，上百种卡瓦石的是。卡瓦石一丢丢哟，我这是什么不一丢丢？你看这秀玉、卡瓦石，还有滚筒料嘞。这个呢？后天玉吗？这个？哎呀，这卡瓦石，咱什么石宝玉嘞？卡瓦石，这也是东营石。那你想想啊，马总，你好好的，没看得上的。你这里也有的吗？你辛苦了，100多公里过来的。但是有好宝贝。我知道你肯定是放起来的。然后我们的斯莱曼看料子，现在看完一会儿嘛，不知道真的单生意。好，我看看你的好料子，那就。完了，你过来，太阳也可以的，就但是今天没有准备过来的呀，没有准备饭。你的心我领了，谢谢兄弟。我想给你们的。好。哇，这宝贝们好的那个嘞。红糖白肉，白豆细豆可以，汤色也比较均匀，小芡口多，不过完整肉质也不少嘞，就是有裂，山料没办法，有裂很正常的哦。现在需要一点钱，然后再想你了，你忘掉了这2年之前的，我要这样子宝贝，给你的店里我呢，我们单生意，然后我知道现在嘛有精美玉溪的老板，我心里面的你是第一个。非常感谢你的心，我领了，非常感谢。这么多料子你把好的2个挑出来也不容易呀。这个料子细度相当不错，也比较熟，略微见结构不是很明显，完整肉质也比较多。切下来以后它会反白，可是反白的程度不像黑山料那么高。这边你已经开过窗了，行内都知道。开窗的位置都是肉质好的位置，这边有裂你也没开窗，就看这个料子怎么规划，怎么切了，切好了吗？这个料子出货率还是挺高的。这2个料子你打算多少钱卖吗？是我的心里面的人，每个家说1公斤1500块钱不是，2公斤多这个5公斤有，不能轻的。你这包的价格嘛，说实话不高，切料是带一定的风险的，我也不想砍你砍得那么厉害。你觉得合适的话，888块8毛8分钱的这个数字怎么样？这个4个8、3个8不行。4个8、3个8不行。3个81个点1个8晓得那我知道。1个9嘞。1个9也不行。1000块钱1公斤，2个东西嘛，给你7000块钱。行吧，你这么多过来的，口味也没有准备，一点西瓜吃的呢。感谢兄弟，感谢。没受伤的，必须打电话。好，那就7000块钱的价格，你愿意了？我愿意，你愿意吗？我愿意。好，1000块钱。不愿意的话，随时找我，我儿子娃娃。不是，让你不满意的生意，我是不做的，行吗？行不行？如果说这料子我要切好了，我给你加钱，好，真的，放心，不是不止于1500块钱的公斤，这2公斤嘛不是？切好了，我给你打电话，我给你加钱，你付装车就行了。我给你装。那。这2块料子拿回来准备要开切了。先看这块糖白料子，单看外表没有一丁点亮点，但是你看这边糖白分明，白肉白度比较高，细度过灯，肉质干净。如果这块料子切出来都是这样的肉质，那做出来的成品会相当惊艳，会有一种莫道桑榆晚，微霞尚满天的意境感。
再看这块料子，看它外面是不是风化皮和黑点都很多，但是你看这边大灯杆细度过灯，肉质干净，油性非常不错，做出来的成品会有一种声喧乱世中色静深松里的意境感。现在担心的是外表的这些浆裂会不会穿进去，这些都是未知数，只有切开了才能知道。现在就开切，切下一刀就一目了然了。